一辆满载着土石方的奥德拉小卡车缓缓驶入视野，它的到来就像是一位身着金色盔甲的骑士，准备开启一场辉煌的征程。而紧随其后的，正是我们今天的主角之一——奥德推和他的推土机。奥德推这个名字听起来就像是专门为推平一切障碍而生的英雄，他的推土机则是他手中的利剑，无坚不摧。轰！随着第一车土石方的卸载，整个工地仿佛都为之颤抖。这不仅仅是一次简单的卸载，更是一次向未知挑战的宣言。奥德推站在他的推土机上，目光坚定，仿佛在说：今天我们要在这里铺设一条通往胜利的道路。然而这条道路并不是现成的，它需要从无到有，从虚无中开辟出来。面对眼前这片杂草丛生、坑洼不平的土地，奥德推没有丝毫畏惧，反而露出了一个神秘的微笑。他知道，这正是他展现才华的舞台，是他和推土机共同演绎丝滑表演的绝佳机会。回填一条路进去，听起来像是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但对我们来说，这只是日常操作罢了。奥德推自信满满的说道，他的话语中充满了幽默和自信，仿佛是在告诉所有人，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他们前进的脚步。于是，一场关于土石方与推土机的舞蹈开始了。奥德推的小推土机就像是一个灵活的舞者，在土石方之间穿梭自如，每一次铲斗的抬起和落下，都伴随着土石飞溅的华丽特效。而奥德拉小卡车团队则像是他的忠实观众，一辆辆小卡车轮流上阵，将土石方源源不断地运送到工地上，为这场表演提供了源源不断的能量。看，这就是我们的默契。奥德推指着正在忙碌的小卡车团队说道，他的语气中带着几分得意和自豪，仿佛是在向全世界展示他们的团队精神。而事实上，他们确实做到了。每一辆小卡车都准确无误地将土石方卸载在指定的位置，每一次卸载都像是为这场表演增添了一个完美的音符。随着土石方的不断堆积，一条崭新的道路逐渐显现出来。它虽然还显得有些粗糙，但已经足以让所有人为之惊叹。这条道路不仅连接了工地内外，更连接了每个人的心。它见证了奥德推和他的推土机的辛勤付出，也见证了奥德拉小卡车团队的团结协作。哈哈，看看这条道路，它简直就是我们的杰作。奥德推忍不住大笑起来，他的笑声中充满了满足和快乐，仿佛是在告诉所有人，这就是他们追求的幸福和成就感。当然，这场表演并不是一帆风顺的，在铺设道路的过程中，他们也遇到了不少困难和挑战。比如，有时候土石方的质地过于松软，导致推土机难以推进；有时候小卡车在卸载过程中会出现偏差，导致土石方堆积不均。但每当遇到这些问题时，奥德推和他的团队总是能够迅速调整策略，用智慧和勇气克服一切困难。这就是我们的解压方式。奥德推笑着说道，在他看来，每一次挑战都是一次释放压力的机会，每一次克服困难都是一次提升自我的过程。而这种解压方式不仅让他们在工作中保持了良好的心态，也让他们的生活变得更加充实和有趣。随着夕阳的余晖洒满整个工地，今天的表演也即将落下帷幕。奥德推站在新铺设的道路上，望着远方渐渐模糊的山影，心中充满了无限的感慨和期待。他知道，这条道路只是他们征途中的一小步，未来还有更多未知等待着他们去探索和征服。但无论前方有多少困难和挑战，他们都会像今天一样，用智慧和勇气去迎接每一个明天。走吧，伙伴们！奥德推挥手，示意大家收工。随着一阵阵轰鸣声和欢笑声的交织，整个工地仿佛都被这份快乐和满足所感染。而这条新铺设的道路，则像是一条通往未来的光明之路，引领着他们不断前行。